以前啊，我都不知道要防晒，常待大太阳底下站太久，一不小心就变成一个小黑人。连妈咪都笑我说：“你再不赶快保养，小心一辈子都白不回来了。”对呀、啊，我怕你会怪我说我没有教你保养，让你变得又黑又丑。不过现在你看，像这里、这里还有这里，通通都变白喽，而且很简单，只要用洗的就可以美白喽，也不用像妈咪一样擦一堆有的没有的，还很浪费钱。是啊，所以现在芊芊哦都跟我抢着用呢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们母女俩可以一起做个白皙美人。对啊，再大的太阳我都不怕晒黑喽。耶、yeah!